大家好，2024年的11月都已经过去了，我呢还是精选了全网关于马来西亚或者是马来西亚的前100条视频。这次呢我们又做一些调整啊，我只挑出了5条我所感兴趣的内容和大家分享，并且呢把所有100条加上一些我的点评呢放在了文件里啊，你可以在说明栏或者是回复栏自己在 Google Drive 上取到这些文件。那就让我拍手浓缩的都是精华，非常好，哎，进步了啊，这个我就知道王太喜欢。那现在就开始，我们来看看这5条是什么呢？我都看过了。好，这是我要跟大家分享的第1条啊，也是如果你去拿文件来看的话呢，是文件上的编号第2个，是轩，它是马来西亚的一个电视媒体。Astro 的那特别有意思的呢是，我注意到这么大的一个媒体啊，12万的粉丝居然拿到了68万的播放，它是讲什么内容呢？王太？这个就如果对中国观众来说的话，它就是一个简装版的这个叫浪姐，就是乘风破浪的姐姐，或者叫披哥、披荆斩棘的哥哥，就是这种综艺形式，把一些可能想要2次翻红的艺人组织在一起，通过一段时间的真人秀，然后才艺表演，让这些人有机会可以2次重生。是这么一个 idea。那我看上去他们呢都是一些歌手。是吗？对啊，来，但我觉得这个节目本来一看哇1个半小时，我当时不想看，但是看了几个开头，我就觉得我要把它看完，我竟然把它看完了，而且我觉得这个节目完全可以理解播放量这么高，我觉得这是一个有使命感的、有情怀的节目。那稍等一下，我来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一集啊，是我今天推荐的第1个，也是最重头戏，它的名字叫《歌手崛起吧》，是第1集。我呢不怎么看综艺，我感觉有点像中国的什么歌手啊，我是歌手，类似这样的。那关于他的介绍和参赛的一些歌手呢，都为大家准备好了。你去 download 的资料啊，应该是自己可以看到他是说一些什么。正如王太讲的，将近1个半小时，这是第1集。我们先大概看个几秒钟画面，有一个印象吧。我有超多的话要说。好。我们先来看一个开头，就很有意思，很有情怀啊！他找到了一个很妙的点，那是什么啊？我们大家一起来看一下。就是当我今天我不是说要不要做改变，你就大叶片本来已经很乱了，还一讲我又更乱这样。你自己都没有努力，你怎么样让你的作品让更多人知道？然后你就一直 complain 来，因为太多人了啦，所以我做不起来了，我都歌那么好听都没人听，那个是你的问题。传统他们这个被在做有点亏脸的，不是改变，我要怎么？那听起来意见不错啦。好，那我呢现在就好，我们把它静音了，让它在背景就是播放着吧。王太，你来说说看，为什么说这个你会有很多的话说呢？你对综艺是比较关注的，我看的比较少，想听你说，而且你都特别喜欢音乐。我也觉得这个节目绝对有魔力啊！我一个对马来西亚这些新人歌手，也就是2015年以后出来的歌手，我一个都不了解。但是他这里面呈现出来的这些歌手他们的挣扎，然后讲述他们遇到的困境啊，以及现在还没有放弃的这些追梦的这些事情啊，让我听起来非常的感动。你讲这个词我特别抓住我，你说挣扎，他们都是一些过气的歌手啊，是这样吗？也不能讲过气的歌手，我觉得他这里面的那个1个半小时的节目里面，你可以清楚了解到现在的歌手面临的是怎样的生存的这个窘境。他们不光首先要博取流量，就是一首作品出来需要有大众的这个所谓的叫流行度，但是光有流行度，你又不买他的专辑，你那个钱是赚不到钱，从哪里在挣来呢？他们还要去接各种各样的商演，甚至有的时候就是有一点像那个电影叫下一站天后里面，他只做出声音的这样的一个叫 cover， 就是业配，做声音歌手，然后去隐掉自己的这样一个真实的身份和自己的创作，然后才能够赚钱。作为歌手，他的价值就会大大的被降低了呀。所以就是说，这些歌手你会发现说，他们从事的这个职业啊，叫歌手的职业啊，事实上是不赚钱的。然后就是羊毛出在猪身上，他还要去用另一份的工作去维系这样的一份所谓的梦想的职业，就有一点像雪梅姐，她要通过其他的工作，导游啊、文员啊，来养活自己作为演员的这些尊严，还有这些所谓的坚持，就很感动。所以你的音量和音调可以听得出你还是看得比较有感觉的。那我就问一个问题，我们来透露给大家吧，这里面有哪首歌或者哪个片段是你最打动的？
没有任何一首歌打动我，因为不是我第一次听。但是最打动我的片段是他们关于就是说酒香也怕巷子深的这个讨论，我竟然想到了联想到了很多人生的这个道理，包括我们自己做餐饮这个过程当中，我们是被动的，就是相信自己是有才华，修炼自己的这个技艺，去磨自己的这个剑，然后被动的等待大家来了解我们，还是说要像这里另一派的网络歌手说是我要努力让大家认识我，先博了这个流量之后，然后大家来慢慢的去了解我，有这个耐心再来敢的认识我，就是这是一个对我一个我自己也感同身受的一个我问过自己很多次的问题，在这里面我竟然看到这一群人都在为此挣扎，所以我感觉这真的是一个有这个情怀的节目。然后另外一点我就是想跟大家讲，就这个节目其实你整个看完过程当中，我们因为看过中国的综艺节目，有个巨大的一个落差，你会发现说这个节目做起来真不容易。第一个是赞助商特别少，第二个他们的这些背景布置啊都是非常非常简陋的，甚至都没有场地，是在一个度假村这个我们还去过的那个度假村里面去做的，就是在这样一个缺少资金缺少资源的这个情况下去做这样一个想要给马来西亚这些歌手一个重新二次翻红机会的这个节目，真的是太有情怀了。其实你看他这些歌手10个歌手，我是一个都没有，我看完我都还没有记住他的名字。好，那请大家自己去看，也跟我们来讨论好吗？这是我们推荐的第一个，我们把这些分析就留给大家啦。也像王太一样来考虑这个矛盾的问题，可以，我建议就买一只我们的鸡腿，边啃边来考虑。当然我相信马来西亚观众们看这个节目一定会比我有更多的代入感，因为也许这些歌手你们是有听过他们的歌，甚至是因为他们很多人都是在马来西亚新秀歌手大赛里面脱颖而出的。好的，那我们就去到第二个推荐的第二个推荐呢是在我的文件上编号第23个。这个其他呢还有一些关于印尼之间的话题好像总是能够引起很高的流量那当然这不是我这一次的推荐，大家呢还是可以自己去看文档。我们呢就翻到第23支视频也是一个外国人以前出现过一个外国的网红 Ben Fisherman， 他的名字叫 Do Foreigners Feel Culture Shock in Malaysia。 我们上次好像也看过一个街访，也是讲这个外国人在大马的文化冲击。好，我们先大概来看一看这个视频是什么样子的。 Do you feel culture shock here in Malaysia? So what's your experience been like? Yeah, do you know what? Even though I've been living in Singapore for 13 years, which is just down the road basically, it is very different here in Malaysia compared to Singapore. Quite frankly, in Singapore, it's quite. So when I arrive, first of all, no, I find it really easy to live here. In fact, I find it easier to live here than England. The cultural stuff, how do people dress? What do they do? 让我没有想到是一开始有一个人说他在新加坡生活了13年，还是感到和大马有很大的文化冲击。不过细想一下也是可以明白。在听王太的介绍之前我先告诉大家，这个频道呢有22800个粉丝，获得了将近13万次的播放，22分钟长。王太，你看完之后的感受是怎样的呢？我看完的感受就是刚刚那个大哥他说他自己在新加坡待了13年，也是这个好玩。他说他是为了那个他2个小孩14跟16岁吧，在那个新加坡在念书吧，他感觉就是说为了孩子的教育考虑的话，就是包括他现在也是在新加坡工作嘛，估计是有这个 expatriate 那种 package， 所以在新加坡他认为是可以居住。但是他说如果一旦将来如果孩子长大了没有这个求学的需求的话，他还是想要搬到这里来。我当时也在想这个问题。然后他说的一个类比就很绝妙，他说这个新加坡那当然是就是那种一流城市然后大家都非常 well organized， 但是他就话锋一转，他说你也知道就是 well organized 后面的这个他们会有一些怎样的这个行为，他其实还是喜欢这种就是无序之中的自由混乱的马来西亚。对，他有讲马来西亚好像更像伦敦。然后我一开始在想他生活了13年，第一反应是怎么感觉大马跟新加坡有很大不同吗？但细想一下，确实新加坡这么 organized， 这么这个干净整洁，又或纪律的要求又这么的严格，作为一个西人来说，他肯定会感受很大的不同。然后先把
新加坡赞美一番，我当时脑中盘出第二个问题就是，哎呦，他这个生活成本差异这么大，他怎么没有提？然后你就讲到了他提到的这个一点嘛，他的雇主给他买单了，所以他的真心的生活，他可能还是觉得这边比较自由，比较负担小一点。然后后面他还有几位采访了几位，大家就是也有人觉得他是生活在泰国的老外，但是他感觉自己会更 prefer 泰国，因为泰国他是一个所谓的 beach boy。我又不太懂，然后我感觉他应该是比较喜欢海上运动、辣妹啊，然后这种自由的这种。我理解是海上运动啊，就各种。我感觉就是他们更 chill 的这种生活，这边还是比较都市一点，我觉得他是这样一个。但我印象也比较深的是，还有一位提到说，他觉得这里是虽然他指着这个市中心的这个区域说，虽然有些混乱，但是又充满了活力。细想好像也对，好像也是这么回事儿我还有一个更加的 culture shock， 其实看完这种人，我就发现说，怎么老外大家都比较 nice， 而且你能想象，比较宽容哈，一群大陆人，他上来跟你说马来西亚这个基建不行啊，哎呀，这个太混乱了，这个简直像上海火车站那个旁边乱七八糟。我简直是要上说，但是每一个外国人，这金发碧眼的外国人开口都是溢美之词真的，这个也是学习，也是挺让人 appreciate 的这一点啊。对，好的，那我们就很快就要去到第3支视频啦。Hello， 大家好，我是热的朋友 Penny， 今天非常荣幸的请到我们的陈老师。可能很多人关注，特别是关注政治还有关注像马来西亚一些新闻的人呢，可能会知道他陈景松老师，对不对？那陈景松老师早年毕业于台湾国立政治大学的新闻系，也曾经呢在马来西亚的很多的就是大学任教，像英迪大学、南方大学、新世纪，还有韩星，也跟中国的学校有着密切的来往。那同时呢，也是马来西亚的《东方日报》的专栏作者，所以有很多的身份。所以呢，今天我们非常荣幸能把这样的宝藏呢请到我们的视频频道里来。OK， 所以呢，那个陈老师好，陈景松是一个大马还比较有名的一个政治评论的人物，我好像有听过名字那我们来介绍一下。这个呢是在我的文件上，这里哈，我的文件上排编号第27号它的标题叫《海外生活：为何世界那么多华人，只有大马最难被同化》。这个频道的名称呢叫 Roy 和他的朋友们，7300个粉丝有84000个播放，15分钟的时长。我呢想一句话来说一下，这个频道在我看起来还是蛮宝藏频道的。他讨论的话题还比较深刻有趣，我看着还是比较有滋味的。当然这一集他虽然是说很难被同化大马的华人，其实他是讲为什么华人维护着自己的这个传统，主要是从2个方面，比较多呢是从华教林莲玉他们这些这个当时争取华教的斗士保留了母语教育。第二呢，又从政府相对宽容这个角度来分析的。王太尼看完以后有些什么感受呀？我觉得基本上就是用很快的方式，15分钟访谈里面是重述了一下历史就是华教在这个马来西亚建国之后所遇到的这些磨难，然后那些斗士们他们为华教所做出的这些贡献。一个总体思想给我的感觉就是，今天所有这些华教不论是华小独中还有这些马来西亚华人的这个华文这么好，都是以前的这一些人，这些斗士们他们的这个斗争而来的。所以对我来说是很有激励性的一个节目你就会意识到说，当这个世界就是说当危险或者说磨难来临的时候并不是白白躺平就能够迎来说这些风浪会安然度过，而是说需要像林莲玉先生还有像沈沐雨先生这样为之发声的，甚至去为此有一些自我牺牲的这些人，我们要像他们一样去做一些表达一些意见，这个才会让这个世界有改变。就看完之后我更加有这样的感受了。我的感受也是其实更加回应了我们之前也做了很多期林莲玉的节目，就如果没有他，我相信大马的华文教育、华人传统有可能完全是另外一番光景。不过我跟你的想法可能在这点上有一点差异，我觉得还是比较赞同那一集我们采访的嘉宾林莲玉纪念馆的馆长这个李博士他所说的一句话，如果没有林莲玉，在马来西亚这个社会上，这个华人还会有其他像林莲玉先生一样的许许多多人会继续站出来做这样的事情。是，所以他们这一批林莲玉和林莲玉精神所拥有的这些人我觉得从历史上看更像是，我不知道他们的出现是偶然还是必然，但是没有这一支力量的话，现在的大马华人文化和华人的地位，他们的
生存状况，我相信又是另外一种，就像大家提到的泰国啊、印尼啊、越南啊，有可能会是那样。那么还有没有一些什么因素？到底哪个是决定性因素，让大马华人不同于其他的大马华人？我其实是没有答案的，但是这些都非常值得探究。像华人来了多久？政府的作用是什么？还有哪些特定的历史事件、偶然事件导致了这样的结果？这个都特别值得探讨。对，就对我来一个外国人来说，每次看这样的话题，总是给自己一个警醒嘛。只要看一看现在马来西亚的华文教育现状和它的这个邻国这个泰国以及印尼的这个现状来说的话，你就会明白说发生是带来怎样的不同。这是一个很久的对我的激励。好的。那这一集也欢迎大家来跟我们讨论一下，我们是没有答案的，但我觉得这又是一个涉及到历史研究的问题，每个人的真实感受和你的见解都会非常的重要。好，说话间我们就去到了第4个要推荐的节目先来看看节目的信息。这个标题是用繁体或者说正体中文写的，自从马来西亚对中国开放免签后，我以为自己住到深圳了很多中国游客开始非法赚钱，走出马路拍照，还要在大马挥动中国国旗等等等等。是一个叫 Jerson 的这个频道它的12分钟的视频有21万的播放当然它本身有29万的粉丝应该还是比较多的一个播放吧。那我们先大概看一个开头吧，这个视频是说一些什么东西的。I'm Malaysian. Yes, I'm just travel here. Yeah, just tourist. You're not allowed to touch me. Do not touch me. Do not touch me. I say it again. Don't take me to hell. Do not touch me. Do not touch me. Yeah. You touch me again. Yeah. Police station. Police station. Let's go. Police station. Police. 咁夜早排我都特登走過去觀察一下，同埋了解嗰個真實情況。因為我發現嗰個情況真係有啲好多啊。我们大概看了一下，我想也可以告诉大家，这一集视频呢，这位是一个香港博主他说是香港人，那他历来呢是不太喜欢中国大陆的人或者用他的话说中国人这个视频里面呢也是集合了一些特定的事件。像这个很多中国游客在大马相对出丑的事件但是在我看起来比较小，也没有那么多的事情。哪里我看就是我终于恍然大悟就上礼拜我去那个商务印书馆，不是你们看着我吗？突然之间就被一个中国人然后要了10块钱，我恍然大悟，原来这就是他这期节目里面讲到的，就是来进行职业乞讨真的是我不知道什么事情，待会儿你先来解释一下好吗？对那么我先讲一讲他这个节目它整体的基调呢，就是对这个像我一样的身份吧，中国大陆或者他称的中国人在大马各种出丑让大家不舒服当然他是呼吁大家不要那么宽容，这么包容，这个让我稍微有些不舒服。我非常认同。那先说回来就是王太可以讲一讲你碰到的这个奇遇吧，到底是个怎么回事好吗？影片里面来说，就是那个中国的游客他拿着旅游签证，然后在市中心搞一些那个赚钱的行为，比如讲说自己的同胞过来要合影拍照了，他们就跑过去 approach 人家说我帮你拍照吧，然后拍个照收人家10令吉然后还有就是职业乞讨嘛，就是我那天碰上的穿得非常 decent 的一个小年轻跑过来用非常直接非常不礼貌的话就跟我讲一句话说你有没有现钱我这边没有那个我就有人民币然后你能不能给我点钱？你先大概说一下这个事情是在什么位置？在磁场街就是你那天去参加活动商务印书馆门口。对，我跟 Wilson 呢是在车上，王太先下车了，我看到王太突然给别人他不认识的一个人钱，他从包里慢慢掏出了10块钱给别人，我一直很疑惑，我就开过去看了一下，我也不懂这个人是干嘛的。然后王太你可以说一下当时你的意思说很不礼貌的问你要了钱之后呢，就他就什么都没讲嘛，就问你要钱。他说我身边没有零钱，我身边都是人民币，然后你能不能给我10块钱？我一想以前马来西亚人都对我们这么好，这10块钱我也就当是送给他，就做慈善。那他是中国的口音是吧？对，中国你就是小年轻，看上去像那个刚刚毕业的大学生，穿的也很得体然后我后来给了他钱，然后我走了之后越想越不对，我想他如果没有钱的话，如果他应该我也有支付宝，他应该给我支付宝就打钱对吧？就换点零钱嘛。但是我当时就意识到他是在乞讨，你知道吗？所以那天我就感觉很不舒服。但是我是事后，但是今天看了这个影片之后，我发现跟真的可能就是这么一群人，他拿着这个游客身份在这边搞这种事情赚钱的事情，没错。
他们是在做些什么呢？什么叫职业乞讨啊？他们大概就是只是通过这个，对啊，就是问人要钱来赚钱谋生吗？对对对，我天哪，这不是职业乞丐吗？这为什么会到大马来做，然后要做这样的事呢？对啊，丢人丢大了。我是真不知道哎，我天哪，我这也是第一次知道。所以大家应该看一看这个影片就知道了。OK， 行吧，那你这么说我理解了，但是我总是觉得我跟你的有些想法不一样，我觉得在我看起来我是感觉挺夸大仇恨的。我觉得跟我们和大马朋友的问下来的感受，大家很多人觉得10几20年前他们见过中国过来的人，确实素质相对比较低，那他们现在都是在可以接受的范围，也都觉得还比较 OK 啊，这是我跟很多人聊下来听到的一些感受了啊。所以我内心吧，可能是我内心并不希望大家有这么多的这个不快，碰到这样的一些事情，并不希望它发生不好说。那我跟王太看法也不一样，大家来评论一下吧。我觉得需要有人去制止点出这些行为是不合适的。OK，好，行，请大家也来这个评论啊。那在这个中间呢，特别要提一下哈，就是我比较喜欢看的，也可以跟大家推荐呢，是第43条和文件中的第44条，是我比较喜欢的小槽。为什么说这个好玩呢？因为我找到一个看点，他呢，大家都知道，他又回到中国去结婚啊，就是办这个仪式嘛。那大家会看到他家乡的一些风貌，还有在中国结婚是什么样子的。这两条播放也都是不错的，建议大家也可以去关注一下。好的，再有啊，我跟大家推荐的第5个啊，是我们的第47号的视频，就是这一条，是 A Nomad Life 自由旅居啊，它带来的呢叫带妈妈参观马来西亚高端养老社区，这个视频呢是有6万多的播放，它已经有33000个的粉丝。我们大概来看一看这个视频是怎么样子的吧。我想从中间开始啊，他讲到了一些这个养老社区大概是长成什么样的。大一点，等于是那个2倍多的价格。它的这个布置呢，就是更像酒店，对，是家，就把这个 library， 因为弄啥看到那个快放那一集，那个长度你这样看了对，然后这个放以前的他们说有这个写的这样写的一个字，这才是啊，这才是一点，它是然后有很多玩的，菜单蛮丰富的看。OK， 好的。那这个呢，为什么我想说一下我比较感兴趣呢？因为给父母养老，尤其在马来西亚这个这么吸引人的地方，生活条件这么好的地方，性价比又这么高的地方，正好我跟王太前几天也聊到这个话题。我们也在中国去年也是帮父母看过高端养老社区。而且他这里啊，主要是讲呢，他母亲原先在中国说是用过叫泰康保险的一个养老社区，正好参观过，是参观过是吧？正好我的朋友就是做保险，他也就是做这个，跟我推荐过，确实要买很贵的保险才能住进这个社区。我们两个呢也了解过，王太有一次自己回国的时候还去看过，是吧？对那个给你的感受是怎样的？我觉得就这个马来西亚的高端养老的这个社区的收费确实要比中国的要便宜一点，便宜大概在1/3到1/4左右。但是从这个设施上来看，我认为不太符合我们这种不会讲英文的我们的父母这一代。对，完全不符合。就你看起来觉得这里面就如果不会英文的话，质量还是会受到影响，生活质量。是会大受影响，绝对是大受影响。当时你去看中国的这个养老社区，你觉得条件啊各方面服务怎样啊？我觉得就是一个大型的就是养老监狱吧。养老监狱是怎么说？就是我因为没去啊，那天是你回国看的。你没去啊？对，你当时是你自己回国看的。什么叫养老监狱啊？这个我好震惊啊！就你感觉这里面的你就是一个大型的这样一个地方，可能就是比传统的养老院监狱稍微好一点，但是其实老人们在里面是不能够随意出入，就是离开这个社区的。它还是更加是起到这样一个所谓让孩子放心，然后就托管老人这样一个感觉。然后你感觉就是老人是在里面其中的这种金丝雀吧？
OK， 那你看了这个也不合适啊，所以如果真的要给不会英文的又愿意来马来西亚的老人提供养老服务的，还得找其他的办法。我觉得就是在生活在这个地方，你的一日的这个活动啊，我觉得对老年人来说，特别是我爸妈这种和自己非常有自主性的，喜欢出去对人颐指气使的这种，是感觉是真的就像坐牢一样，因为你有大量的 me time 的时间，其实，所以这个也不能符合，从这个程度角度来说也是不符合的。对，而且这里面，如果你真的是生活不能自理的话，这些所有的 facility 也是不能够享受的，所以也是有点冗余的这个感觉。明白，对沟通的要求也比较高啦。包括你看这边的饮食的话，这是个最大的问题啊。我觉得像我父母这种坚持一定要吃中餐的，一定认为这个这是他们所谓的中餐，可不是这个上面的中餐。让他们一天吃3顿，这个谁？我爸妈是绝对不行，你爸妈也不行，也不行。对，好的，这个行。那大家来说一下吧，我其实还真蛮好奇的，就是在大马呀，你们是如何给父母养老的？因为我听说有些是那种 daycare， 对不对？把父母送过去，白天送去，晚上再接回来。也有呢，就是可能朋友照顾啦，或者专门民间开的条件更差一些的养老院，好像也有政府的，或者就自己照顾啦，兄弟姐妹之间，大家是怎么做的？哪种比较常见，或你看下来是比较好的方法？我想我们也可以讨论一下，给我们一些启示吧，也算是对我们的一种帮助。对，好的，我还想提一个，但这边有一点我是认同的，视频里面讲到的，就是说这个马来西亚的高端社区啊，并不是像我们中国的这些高端养老社区必须要捆绑这个保险产品，这里面是不需要购买保险产品，你只要花钱就可以让父母入住的，这远远的好于我们那边。是因为大家知道这种保险也是很贵，每年都先交上几万或者一次性交掉几十万以后，相当于有了这个入场费，你才能够去享受，对吧？那个买完之后还要每个月再另外花钱去住这个养老院。其实我还有个担心，就中国的社区还有那些房产项目最终会走向怎么样？烂尾。这个很难讲的，是，对吧？如果没人住，那你不是一个人住空城吗？很吓人啊。对，OK， 好的，我再有一个私心啊，有一集我也想推荐给大家，也是我挺喜欢的，就是这里就是文件，这里文件上的第46啊，她其实是一个马来西亚女孩来着，叫 Cecilia。西西看世界，从马来西亚骑车，它这里的车是指摩托车去柬埔寨啊，经过了好几天，经过泰国，而且他从说20多岁接触到摩托车以后，这里面的节目都是骑着摩托车满世界的跑，很多在马来西亚啦、东马西马都有。我自己有摩托车的梦想，但是现在看起来已经不太适合这把骨头再去骑了。看他骑也是挺解馋的，非常好，而且他的这个华语说的也很好，拍的也挺清晰的。那我建议大家也可以去关注一下。OK。这个呢，中间还有其他的，如果喜欢的话，大家都可以去看。这就是要带给大家的这个月的视频，我们重点推荐了5支。我觉得那个歌手的那个真人秀真的要去看一下。而且我想作为一个综艺节目，如果在周末的时候和家人一起看一下，放松一下也挺好。他在 YouTube 上还有宣这个频道免费的播放，都没有收费呢。在中国这些节目如果网上看的话，收费还蛮高的。对，要买会员。我被他一个嗨头就打动了，说你看什么巫启贤，就这些歌手，为什么他们现在不再流行了？怎么样再能够突出他们的价值？一下子好像抓到一个很抓人的一个点。你看完这个，你就会发现，哪怕是巫启贤，如果身在这个环境下，也是死掉了。哎呦，天哪！行，非常寒心。那我们一起看吧，再讨论。好，拜拜，祝大家过一个美妙的12月。拜拜。好，拜拜。